来，我们来试一个咳嗽那个跟随法。走吧。走吧，你想走楼梯吗？你跑那边等我。来，乖乖。终于找到那只满眼都是我的狗，看那只狗狗，跑得贼快。哇，尿了好久。应该昨天晚上玩太久了，喝了一盆水。回来，乖乖。牵着啊，走吧。又去，我要开始铲屎了。摸出我的小纸张，机灵。走。这边栀子花开了，这个栀子花很香，每次走这边，我就特别喜欢走这边。现在，我操，你分期付款吗？又要拿，还好我还有纸，所以咱们出来一定要把收拾那个狗狗便便的东西带多一点，免得他那天就来一次分期付款，谁也顶不住。哇哦，小喷泉，有点那种感觉啊，有点味道。小麦也想去看一看。哎，这次是你主动跑过来的，你不会跟我说你要打鱼吧，妈妈？打鱼人家吗？今天星期一，哎，不是特别多的人，挺舒服的。星期一休假真的这种感觉，整个世界都是空的那种。前面是个死胡同，然后没有人，我把它松一下。来，过来，哥哥。哎，让他去闻一下气味。哎，这。难得看我松一下啊！大家看一下小满大概能保持多远的距离。我现在不动了，看他会不会回来。现在才反应过来啊，是不是有点晚了啊？是不是有点太晚了？我现在有点生气。你回来是不是有点太晚了啊？我对外宣称你只能离开我2米的样子，你离我那么远，已经超过3、4米了。我们再来试一下哈。那我们现在开始走，看他能走多远。不动。好狗狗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夸他，让他知道他这样子是对的。这就是一个引导，我又不走。好狗狗，你看这样过2、3次之后，你看他会这样子。好狗狗。其实我不该夸他，我要夸了他的话，他就会走的比较厉害一点。你看哈，有感觉了，已经开始。看见没有？有感觉了哈，我走一步，他走一步，现在变成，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搞的啊？让爸爸食言了你？我如果变成慢走，看他会怎么走？再过来一点，太远了。哎，乖吧，这才乖。不动了。好哥哥哈，真乖，真乖，妈妈真乖，就是要这样子，知不知道？天哪，又在分期付款，今天分了3个期。等着我牵你哈，是不是？是不是等着爸爸牵你？好，走吧。星期一的早晨，就你跟我。你看，其实牵不牵，他那个基本上都是这样子，走2步要回来看一眼，走2步回来看一眼，还绕圈儿。但是言归正传，必须得牵着哈。大家看见没有？前面有一只鸽子，小白已经开始警觉了。我们走过去一点，看有没有车哈。如果有车的话就不松了。好，没有车，确定了一下，我确定了一下，过来，你等一下，你先等爸爸送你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看前面那只鸽子没有，乖乖，看前面那只鸽子没有，那边那只鸽子看见没有？那是，看见没有？看鸽子没有？去。
好，回来快点，快点，乖乖回来，来快点快点牵着，啊这，简直空旷的不像话，就感觉这个小区就咱们2个人的感觉。尿个尿啊，打个标记，就在这里松一会儿。哎呀，没人没车，什么都没有，哎，真的什么都没有。把它松一下，我在这里蹲一会儿，哈，然后准备的等会儿回去的时候会跟他洗澡澡，看妈妈。回去的时候等会儿会给你洗澡澡哈，然后毛的话我就不梳了，因为就洗完澡之后再梳一点毛出来，然后送那个礼物送给大家，对吧，乖乖？送给你的毛毛，买点毛毛给大家。转过来，好哥哥，头转过来，头转过来，你不要这样专门侧翻一下嘛。哎呀，好，乖乖乖乖，还是有点脏啊，身上还没洗的，有1个月了。像个小憨憨一样洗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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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把你洗得干干净净的。但在外面看着又白白净净的。在家里可能灯光的问题吧，显得有一点暗沉，有一点脏。好了，是蹲着。不，你可以自己去玩一会儿，反正这里没车没人，去嘛，自己去玩一会儿吧。对。哎，你不能跑到我视野之外呀。对，不能跑到爸爸视野之外哈。对，要我看得到你就行哈。哎，反正也不会跑路的。也就1、2米的样子，不能乱捡吃的。哎呀，我就说一下嘛，我就说一下，你只要不乱捡就行了，不用特意过来去玩嘛，玩一会儿去玩哈，乖乖。给他一点小小的自由。就大家松绳子的话，还是要有车子，比如说，来回来，乖乖回来。就比如说有人有车子就不要松，然后特空旷的地方没有车没有人，就可以给狗狗一点小小的自由。当然那个自由不要太大啊，免得影响到他人。这毛都没那么顺手了，摸着。哎，洗完澡这就好了。昨天爸爸已经把家里清洁打扫完了，对吧？然后就剩你了，就家里就你和我最脏了哈。我也把澡洗了，就剩你最脏了，是吧，狗狗？那只小狗狗自己回来的，我可没叫它哈，我真没叫它。这小板还算比较那个的，就不会到处乱溜达。你看自己就跑回来了，反正就有点像我的一个小保镖的那种感觉。那我们来试一个咳嗽那个跟随法，用简单的一个。对吧？不说话的方式把它召唤回来，比如现在还有再来一次，咳嗽换狗法。然后小满，差不多了哈，溜达也差不多了，那你自由活动也一会儿了，然后我们就回去，给你吃个小零食，吃个小东西。然后爸爸就去买菜做饭，然后中午的时候就回来，或者说下午的时候就给你洗澡啊，乖乖。今天我们就可能够看到干干净净的猪满满，虽然现在也挺干净的看着。走，我们回家，走。Go，大家看吧，真的多空旷，这就是星期一，这是多空旷，一个人都没有。大家都知道我们小区人挺多的嘛，牵狗的挺多，老年人、小孩子都多。就今天就啥人没有。而且今天天气不错，然后就挺好的，就不用那么大太阳，就等到晚上出来，就白天下午都可以出来，今天还不错。好像晚上会下暴雨，就到时候再说呗，反正晚上就出来溜一次就行。好像逮了一个蚊子，小们。哦，不是，是鸽子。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爸爸没送你啊，去吧，去。回来，你今天是走鸽子月吗？啊，怎么一直逮鸽子？来过来，生气了啊，快点。啊，套上这。本来准备换工作了的，然后因为疫情有点事情，
啊，又出了一点问题，可能还要等1、2个月换工作。到时候换完工作的话，可能就会换一个地方住，要搬家面临，应该也是在1、2个月之内的事情吧。哎，就说实话，住在这边住了这么久还不习惯。如果搬家了，到时候我就是一个，就是习惯了一个事物，就很难去，就是要经历一个很长一个阶段去适应。不过这可不是什么好习惯。然后我们就准备就回家了，然后让他吃个零食，我就去买菜。回家之前要打个标记嘛。第4次分期付款，好嘞，还好我有吃。天，不是小满昨天没吃太多东西啊，怎么回事儿？就给他多整了一个那个磨牙的牛骨头棒，自己烤的。分了4次期，他第1次这样子，一般出去只来1次，然后晚上再来1次，这是他的普遍习惯。今天有点超长了哈，回去喂你个零食，走吧，要不回去了，走。这边方便走一点哈。等等我给你取项圈，我不去，哎我就不去，哎我不去，不给你取项圈了，不让你进去了哈，进去了。看我拿零食过来偷窥我了，认出来了，乖乖是不是认出来了？很香，好香啊，那个牛奶味儿。等一下，顶一会儿，顶住不动哈，不准动哦。谁动谁是小狗哈，谁动谁是小狗哦。来吧 ，OK。还是很享受的。好香啊！我不想给你了，怎么办？我爸爸不想给你了。这个叫零食硬塞，他都不吃。我们表演一下。呀，我刚刚才说零食硬塞都不吃，你不配合哈。好了 ，OK。你看，就因为刚刚那个事，你看他就拿走了，太无情了，小满，太无情了。爸爸肯定会给你吃的，难道我会抢你的零食吗？我是那种人吗，小满？爸爸是那种人吗？不看我什么意思？起来，跟差点说叔叔阿姨了，跟哥哥姐姐比心。我们明天见，然后洗澡视频见，应该是洗澡视频啊。拜拜，明天见。